小时候，每当我生病的时候，你都煮也不分的照顾我。我跟我父亲吵架了，你就两边都哼着。每当我生产，你还给我做长寿面纸。到了冬天，你知道我怕冷，你还给我做冰糖葫芦，因为你在我身边，所以我才这么安心。 在我心里，我早就把你当做我母亲了。可是我现在，我才发现我根本没有看清你。宫商爵总是跟我说。 你是无名，但我从来没有醒过。但是现在，连我哥哥幻羽他都说你是无名，我没办法，不行。人非草木，你对我的好，我都藏在心里。 但你杀害我父亲，伤害我兄长，他们都是我的至亲之人，我不能原谅你，姨娘。 娘。